我们家张仲伟很会存，我们家张仲伟很会存钱哦。小气鬼二妈只给1 cent。来，给你钱钱。乖哦。好，拿去存起来。哇，好厉害哦！拍拍手。妈亲一个，妈亲一个，好不好？亲一个。阿妈要拜拜啦！阿妈要拜拜了，阿妈去上班了。亲一个。阿妈拜拜，去上班了。他该给你钱呢，你还这样对他？对，你叫阿妈。你好厉害，你会存钱，从小就会存钱，这么厉害。拜拜。你是有钱人了，现在。